玉蕊，雪蕊琼丝满院春。玉蕊是我国唐代中叶极负盛名的传统名花，但因栽培不普遍及时代的变迁后失传。玉蕊作为庭院观赏花木栽培，深受文人雅士的喜欢，就有雪蕊琼丝之说。这种花还有个美丽的传说，相传有一年从招引山上跑下一只老虎，扒出一个洼塘后就不见了。到了阳春3月，这个池塘边长出了一株美得出奇的花，一位老花匠便自愿精心照料此花，花开后方圆10里都能闻到它的花香。这件事儿便被传开了，识花之人叫它为玉蕊。没过多久，这话传到太守耳朵里，他是有名的花老虎，他院里的4季花卉都是强抢而来，于是他便差手下去招引山把花挖走。说也奇怪，这花瞬间就凋零了。太守边骂手下，边把那老花匠给抓了，命令老花匠把这花给他种活了，否则杀他全家。日复一日，还是不开花，老花匠便每天被打得皮开肉绽。一天，他疼得给睡着了，突然听到一个声音：“老爷爷，有什么困难我能帮你？”老花匠定睛一看，一个仙子，于是便把事情的来龙去脉和这仙子说了。等老花匠醒来后，果不其然，这株玉蕊开花了。花老虎便命花匠把花种到招引山。到了来年春3月，太守带了一群差役赶到招引山，他看到玉蕊花盛开了，但是没有看到那个仙女，很是生气，就下令放火烧花。忽然火焰离开了花株，把花老虎和差役们围住烧死了。这时只见火中有个姑娘向东南方向飞走了，但遗憾的是玉蕊花也不见了。玉蕊味苦性寒，归肺胃膀胱3经，具有泻火退热、止咳平喘的功效，用于热病、发热等症。自宋代以来，人们对玉蕊的原植物说法很多，使人莫衷一是。但是玉蕊这一传统名花不仅有较高的观赏价值，而且具有较高的经济价值和生态价值。